鲜到叫，辣到跳，四川自贡菜你真的敢挑战吗？盐帮菜与川菜区别到底在哪儿？又有哪些经典菜品？自贡兔肉到底多少种吃法？千年盐都，美食之府，四川自贡夜市还有哪些惊喜在等着你？敬请关注消费主张。在四川省南部有一座被人们形容为有盐有味的城市，它就是自贡。这里被称为千年盐都和美食之府，这到底是一座怎样的城市？夜市里又会有哪些不一样的特色美食呢？嗨，孟静。你好，婉莹，欢迎你来到自贡。这可是我第一次到自贡来啊。那我要给你介绍一下自贡名字的由来了。自贡呢是一个因盐而设、因盐而兴的城市。自贡呢是由自流井和贡井两个井它组合在一起的城市名字，而我们脚下的这条河呢叫抚溪河，是自贡的母亲河，同时也是以前非常重要的盐运航道。第一站，孟静带我们来到了位于自流井区的华商国际城，据说这里汇聚了自贡大部分美食种类。在自贡，但凡生意红火的餐厅都有几道拿手菜。这家店看上去人气很旺，大家都喜爱点哪些菜品呢？香辣龙虾确实就是做出了我们小时候的味道。最主要吸引我的地方是一个香，第二个是一个滑，保留它的原汁原味，但是又有我们川菜的麻辣鲜香。这龙虾的肉它更嫩，麻辣味、盐味，自贡嘛就产盐，然后辣味也很厉害。我们点的是一个麻辣的口味，哎，吃的时候有很多花椒。其实麻辣的东西啊，体会我们自贡人的这种性格嘛，我们比较火辣的那种状态。韩龙黄肉是自贡一个特色，夏天很香，边吃边吃，比较有嚼劲。看来麻辣龙虾和盘龙黄鳝是桌桌必点的美味，这些看上去火辣诱人的美食是怎么做出来的呢？我们赶紧跟着当地厨师学几招吧。黄鳝选用的本地的土黄鳝，它的特点就是大小比较均匀，炒制的过程需要均匀的受热，每一条。黄鳝肉质滑嫩，而且很有营养，但要把它做好却并不容易。食材必须新鲜，必须鲜活的。我们用最传统的铁锅炒制，让这个黄鳝的肌肉在一瞬间收缩，达到它的盘着的状态。要想让黄鳝最后像盘着的龙一样的效果，是需要满足一定条件的。除了食材鲜活，烹饪过程中也最好选用受热更均匀的铁锅，不要让油温过高。这一切都准备好后，就可以让黄鳝下锅了。为了防止黄鳝飞溅起来，食材入锅后要盖紧盖子。盘龙黄鳝炒制时间大概在8到9分钟，主要突出的就是那个四川的麻辣味儿。盘龙黄鳝看起来造型独特，吃起来香酥麻辣。另外一道是号称夜宵顶流的麻辣龙虾。我们这个龙虾去完头之后，还要这里剪一刀把背开了，为了更好的入味，虾线扯掉。起锅烧油，油温烧至4成就可以下龙虾了。想要龙虾既入味又好吃，麻椒和辣椒是关键。配料要炒香，4至5分钟的时间足以让龙虾吃足了麻辣味儿。在自贡寻觅好吃的美味，其实不用进高档餐厅，在街边随处都能找到。婉莹，来，你猜猜这个是什么？我这个实在看不出来，我甚至不知道它是素菜还是荤菜。其实这个东西叫猪鼻筋，就是在猪的鼻腔里面，它就有这么短短的一根。要不你尝一下？好，我来尝一个。怎么样？哦，好好吃啊！它很合我的胃口哎。我觉得它首先能感觉到它很明显的这种发酵过的泡椒的味道，而且这个猪鼻筋它是很脆爽、很弹牙的，也没有什么异味儿。对对对，你说的非常好。其实我们当地呢，
大家喜欢吃这道菜的原因，也是因为它的味道特别的复合，而且你看它里边有那个各种各样的辣椒，红的就有两种，有泡椒，还有我们本地叫的小米辣，还有这个绿色的呢，就是我们这儿叫的二荆条。应该是说，但凡来自贡吃宵夜的人，就一定会点这道菜，因为是一道特别好的下酒菜。烧烤是夜市里绕不开的美食，油滋滋香喷喷的烤串，香味弥漫了整条街区。在自贡，烧烤有哪些不一样的特色食材呢？小粽子一样，你看它还是被包裹住的。它叫黄粑啊，黄粑，它是糯米做的。你别看它现在抹了辣椒，但你可以尝一下，它其实是甜的。你可以试一下这个，就是我们非常有名的烤兔肉，兔肉和辣椒一口，哇，而不是分开来吃。挑战一下。红色的这个是小米辣，就是比较辣。你可以试一下，加上青色的辣椒吃，它是不一样的味道。但是这个小米辣真的很抢味道，但是也可以感觉到这个兔子是外焦里嫩的，它也没有什么异味，也没有什么腥膻的味道，反而是特别的外焦里嫩。好，我再缓一会儿。早就听人说，在四川自贡吃兔子有着千百种花样，自然在烧烤界也少不了它。烤兔肉表面金黄诱人，肉质新鲜细腻，搭配着辣椒让人直呼过瘾。这不，我们的记者就被辣哭了。不太能吃辣的外地游客还是要量力而行哦。兔兔就是好，浑身都是宝。接下来给你推荐一个这个兔肚，而它就选用了兔子的肚的最嫩的部分，而且是最脆的部分，你试一下。好，很爽口，就是在口腔里面就感觉它很筋道。它边缘的地方被炭火炙烤以后就有点焦焦的，又特别香，然后但是里面的那个肉头比较厚的地方呢又有汁水，嚼起来还特别脆。炙烤过的兔肚吃起来脆脆的，还带着油香味、焦香味和辣味。据说兔肚每天是限量供应的，如果您来晚了可是品尝不到的。张海兵是这家餐饮店的经营者，他告诉我们，20多年了，烤兔肉和兔肚好吃的秘诀都在自己的手里攥着呢。食材新鲜是美食好吃的关键，烧烤店每天的食材都是当天采购的，购买回来的兔子肉会切成3厘米大小的肉丁，将小米辣和二荆条都切成小块，一块兔子肉一块辣椒穿起来。接下来张海兵就要处理兔肚了，一个兔肚只取1/3最脆嫩的部分，4个兔肚才能穿成一根。烤兔子第一次就刷酱油，把它刷到位，酱油烤干以后就刷油，火候这个东西就要把控好。第一次刷酱油必须要入味了，刷了油以后入味效果就没那么好了。油的话它在上面就会隔着一层，然后这个入味就把它挡住了。定好。等酱油烤干以后再刷油，烤上5-6分钟，兔肉表皮有点焦了，里面的肉也就烤嫩了，这时候才可以撒调料。我们这个撒料它是分层次的，第一层是我们特殊的复合料，第二层再是辣椒粉，再是火油，再上上花椒，就是这样子，然后最后是撒上葱花。然后我们这个调料呢，它这样吃起来呢就很有层次感，第一口进去是麻香辣跟着进去的，香辣最后吃到最后就口齿留香。刚刚烤好的兔肉油滋滋香喷喷，搭配着辣椒色香味俱全。兔肚的烤制方法和兔肉差不多，只是时间更短，烤制时要刷3遍油才能保证食材的脆嫩。婉莹昨天带你去吃了烤兔肉，今天带你来的这条街呢也非常的不一般。听你这么一说啊，就感觉这条街上都是一些吃兔子的特色店，是吗？对的，只要是有朋友来自贡，他们想要吃兔子，我就会带他们来这条街。哇，在自贡市自流景区的惠东路上聚集了很多家专门吃兔子的餐馆，而自贡人吃兔子究竟有多认真？这里的兔子到底有多少种做法？什么样的口味更受欢迎呢？曾丹静是一家餐厅的老板娘，每天下午她都要去农贸市场买兔子，我们就跟着她去市场上转转吧。好的，
因为他会专门给我们提供我们自贡五保证的兔子，嗯，就是吃潮汕的本地的兔子。曾丹静告诉我们，做不同的菜选用多大的兔子可是很有讲究的。做不同的菜选的品种是不同的，比如说啊，我们做鲜果兔就一定要选本地2斤半到3斤左右的兔子，它的肉质就很鲜嫩。如果做冷吃兔或者其他兔子，就要选4斤半以下的兔子，这样做出来呢，骨头也更少，肉质也很紧实。曾丹静说，当地人都喜欢挑选吃草长大的兔子，这种兔子肉质更嫩，凭借多年经验，他一眼就能看出来。那么它的诀窍是什么呢？吃草的兔子呢，一般它的胡须更长，然后它的后腿更细，这样来分辨是否是吃草的兔子。我们自贡当地的兔子呢，它的毛质更紧，兔子肉是绝对不能过夜的，都是当天采购过后，然后当天杀出来的，当天就要卖完。旺季的时候啊，就是一天5-6倍左右。兔肉要好吃，一定要搭配上自贡的姜和辣椒才够劲儿。一般呢，我们选择的是我们自贡的一个品种，嗯，叫早香王。这个辣度啊，很够劲，然后颜色也好看，又有辣味。这个吃上一口的话，真的有没有外地的话，可能你要流眼睛水。很辣，嗯，辣中带甜，甜中还带香，有股清香味，还有一股清香味也很浓，就香果要吐出来鲜跟清香，这就很适合。这个自姜呢，嗯，肉质更鲜嫩，多汁，提味的作用。哎，那香而不辣，姜味更重。但是又不是很刺激的肉，都很温和，那些味道也温和，辣味也温和。主要是香蕉，香蕉啊，它的特点就是皮有点皱，皮薄，嗯，籽少，主要是提它清香。嗯，辣味是基本上就是没得啥子辣味的。不同的辣椒和姜有不同的风味，有的提供辣味，有的提供香气。只有调味调得好，才能成就更加鲜美的兔肉。兔子做的美食那可真是太多了，但什么样的菜品才是当地人气最高，来了就必须要品尝的呢？答案就是鲜锅兔。鲜锅兔主要是突出麻、辣、鲜、香这4个味道。我们今天就是用这一整只兔子，嗯，来跟大家制作。做鲜锅兔，兔子要选用新鲜、肉质细嫩的，生长周期在4至5个月大的为最好。想要兔子鲜嫩爽滑，在第一步分割就要有技巧了。兔子的腿上的肉相对来说就更厚，我们要最先把这个腿处理一下，需要在这个地方把它剖一下，把它分成二，这样子平分一下过后要宰一宰，这个骨头一起剁进去，因为它骨头增加一种吃的那个趣味，有吃头。兔子其实这一节是最好的精华，很薄，宰成小丁丁就可以了。兔子丁整体切得均匀，可以更好的入味。切好后的兔肉要均匀撒上一些生粉备用。对，这个青椒啊，我们要切成段，一段一段的，是为了它更好的出味。这个姜啊，我们就切丝丝儿。其实这个紫姜啊，在这个鲜锅兔里面也算是一道菜，切成丝丝呢，更好吃。味道也更浓。红色辣椒就这个新鲜辣椒和这个泡辣椒都要把它切碎，它才能够更好的突出它的辣味。鲜锅兔需要搭配青辣椒和紫姜，还有些许小米椒和泡椒。将兔肉过一下热油，定型后就要开始炒料了。老姜和那个泡椒要下去炒，还有这个花椒一起出香味。像紫姜加进去炒了以后呢，就加这小米椒。小米椒呢，我们也是放一部分进去炒，炒了瓶子温的感觉以后，再加水进去，这完全靠我们自贡人的感觉。烹饪时味道香不香，凭的就是多年经验。先放进去的调料是为了煸出辛辣味，再次放入的则是为了将食材的清香味融入到兔肉里。开锅后再煮3分钟，经典的鲜锅兔就制作完成了。接下来曾丹静要做的是自贡人也很爱吃的一道菜，辣子兔。主要原料以这个干辣椒和这个青花椒为主。兔子就像我们上午选的那个兔子，更大一点的4斤多的兔子。辣椒主要是石竹红辣椒，石竹红辣椒啊，它的辣度在5颗星左右，香度在3颗星左右。辣子兔顾名思义，要绝对的辣才好吃，当然辣中也要有香味儿。
兔子和辣椒的比例搭配是1:1，这第一步就是要将兔丁下油锅炸出颜色微黄，口感略有焦香。放了八锅大料以后，就放这个青花椒。青花椒放了以后呢，放老姜。老姜放了炒了以后呢，就放这个干辣椒。哎，炒香以后呢，再把这个兔子放进去，再回炒。差不多炒至1分钟的时间，红辣诱人的辣子兔就可以起锅装盘喽。再试一下这个香锅兔，是我们的招牌菜。哇，姐姐你手艺好好呀！它兔子特别的滑嫩，它的辣味呢也不是说非常的火辣，是这种很润、很好入口的感觉。嗯嗯嗯，一口头下去就感觉很有层次、很丰富的味道。对，而且越嚼越辣。哎、干炒辣子兔。哎，对，可以尝一尝。你可以尝一下。它这个外观看上去就很像辣子鸡啊。哎，其实它和辣子鸡的炒法也有点类似，但是佐料啊和那种不一样，然后口感也不一样。嗯，这个要是更有咸味一些。嗯，那更入味。它是吸收了这个汤汁的油脂，它又有盐味，又有麻味，还有辣味，而且吃起来也很香，就是感觉越吃越过瘾的感觉。对，越吃越想吃，吃几口就想喝啤酒，喝一起啤酒过还更想吃，这个吃起来感觉有点像那个火山爆发那种感觉，吃进去一下就爆出来。除了鲜锅兔、辣子兔，在自贡，兔子还流行冷吃。自贡冷吃兔可是四川十大美食地标之一，可见这道菜的江湖地位。他需要把兔肉切成丁，和花椒、姜、八角、香果等多种香料打成的碎末一起放入锅中油炸，直至兔肉金黄，再放入干辣椒。这道冷吃兔色泽鲜亮，麻辣回甜，肉质坚实，嚼劲十足。冷吃兔是自贡美食的一张名片，来到自贡你会发现，在自贡一切皆可冷吃。现在厨师郝清顺要做的这道菜就是冷吃牛肉。牛肉我们要选那个水牛肉，主要是选的是后腿肉，因为后腿肉啊它更紧实，越是紧实的肉做出来越香，而且后腿肉的肉它是一整大块，筋膜非常少。冷吃牛肉，在准备原料时，牛肉要先卤一下才更入味。姜、葱、料酒，然后加一些香辛料。牛肉一定要冷水下锅，血水才能够除净。卤好的牛肉要切成均匀的小条，为了让牛肉会更吃味，需要用菜油将牛肉中的水分煸炒出大半，准备好后就可以炒料了。冷吃是家家户户都会做的美食，这味道好不好的关键就在于香辣味的配比。辣椒咱们是用的是两种辣椒，一种是魔鬼辣，就是特别特别的辣，另外一种就是叫新一代辣椒，它就是增加那个香味，辣椒的香味和辣椒的颜色，两个辣椒是1:1的比例。能吃牛肉炒到了七成的时候，咱们再加香辛料，这个油要炒到就是红亮，看到油青色了就行了，那就证明就是水分已经收干了。冷吃当然要冷着吃才好吃，炒好的牛肉放到冰箱里24小时，温度保持在0到5摄氏度最佳。在自贡，其实还有冷吃鸡尖、冷吃泥鳅、冷吃豆干等等，这么多的冷吃美食，下次有机会再来一一品尝。在自贡，盐帮菜可是当地的名菜。之所以有盐帮菜，是因为自贡是著名的千年盐都，这里的井盐开采已经有近2000年的历史。就像我们面前的这一个呢，就是全世界第一口超千米的深井，1835年就凿成了。现在呢还在继续的产盐、产卤水、产天然气。从千米深处取上来的卤水喷涌而出。这些卤水经过加工就可以提炼成盐。刚刚采制的卤水就放在这样的大锅之中进行熬煮，熬了以后它就变成盐了。那这样的盐做出来的菜是不是特别够味儿啊？就特别有盐帮味儿。自贡盐帮菜广泛吸收了外地的饮食文化，与本地风味相结合，形成了独具特色的盐帮菜。盐帮菜它擅长用于紫姜、小米辣，它的口味提升是麻辣鲜香，鲜辣为主。
王斌今天都准备了哪些盐帮菜的经典佳肴呢？对，这条花鲢哈，我给大家做的是自贡的跳水鱼。花鲢哈，它选材非常讲究，是鱼的大小控制在1.5斤到2斤以内，鱼的品质就是非常好的哈。你看它的纹路。将花鲢处理好后，就可以改花刀了。从鱼背开始改刀，斜面45度切到鱼骨，这样改好的花鲢更容易成熟，也更入味儿。辅料我们现在是用了5种：紫姜、小米辣、青小米辣、小葱、芹菜、姜椒嘛，2种都体现了去腥增香，还有增加它的层次的丰富度、口味的丰富度嘛。跳水鱼的配料选用3成小米辣、2成紫姜、1成青小米辣，辣椒剁成2粗细，紫姜要拍扁后再切剁成碎块。辣椒和紫姜一定要用手工切，这样才可以保证菜品不混汤，红油透亮有光泽。配料准备完成，就要开始烹饪跳水鱼了。这个鱼首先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把它腌制2到3分钟。加我们的红薯粉，再过油是为了让它锁粉，煮出来更加的滑嫩。盐帮菜一般用菜油和猪油，香味浓郁，也会起到去腥增香的作用。淋油要把鱼的表面淋均匀，让每一个地方都受热，然后在另一个锅中烧水，加入姜、葱、盐、花椒、干辣椒和猪油。这焖煮形式，微开就行。煮一般就是煮5分钟左右，然后再焖3分钟左右。焖鱼的时候就可以炒料了。小米辣、芹菜、姜蒜、炒香、炒干水分、炒出红油、加水调味、豆汁、辣芡。将炒好的底料淋在花鲢上，一道香辣滑嫩、颜色诱人的自贡跳水鱼就制作完成了。吃这个鱼有讲究哈，从这个肚子这边哈剥开，然后我要把鱼蘸着这个酱汁吃。哇，这个鱼肉好滑嫩呀，而且这个辣椒的味道特别的鲜，特别的辣。尝过的跳水鱼，王斌打算再做一道这几年夜市点单火爆的菜品。腰子它有很多种，一定要选这种大白腰，腥骚味不重，它的口感它是自身就很脆爽。王斌告诉我们，这道菜制作的关键是7分切3分炒。平刀把它对半切开，对半片开，片的时候一定要均匀。腰骚要一点点去掉，全部片干净，切面尽量保持平整光滑。切斜刀45度。下刀每一刀都要刀刀均匀，我是4刀段，没断的时候不是连起来，4刀过后就会把它切断，好，炒了过后才爆得开。为了缩短烹饪时长，切好后的腰花在烹饪前要先调味，将辣椒、花椒、盐、姜、白糖等调味料加足，油温在7成热，锅边烧到有青烟时倒入腰花，烹饪10秒左右放入其他配料，急火快炒，火中取宝。出锅时沿着锅边淋上当地的晒醋，只需要25秒左右，这道鲜香嫩滑、鲜麻味浓的火爆腰花就制作完成了。除了品尝美食，恐龙乐园是游客们必打卡的景点。自贡被称为中国恐龙之乡，1915年自贡就发现了第一块恐龙化石。这里的恐龙化石几乎囊括了所有侏罗纪时代已知的恐龙种类。是龙师小姐姐。哎，哇，这个是什么龙啊？哇，它好凶啊。在这座以恐龙为主题的乐园里，都有哪些游玩项目可以与远古的恐龙来一场刺激的相遇呢？梦境，我看我身后有一条翼龙啊，那这是什么项目呢？这个项目叫做飞翔，它其实呢就是我们坐在翼龙的脚下，它会拎着一个小兜，然后我们坐在兜子里和它一起去探寻你想象中的侏罗纪时代。
面前是足足有5层楼高的巨幅球形屏幕，系好安全带，就让我们穿梭在美丽的恐龙山谷中，俯瞰史前地球风光吧。在短短的几分钟，我们就穿越了恐龙曾经生活的山谷、树林，还有天空和海洋。其实为了丰富夜经济，我们也不仅仅只是在这个时候可以玩这样的项目，从7月6号到8月31号周末的晚上，我们都可以来这里，不仅有造浪音乐季，还有缤纷烟火秀。怎么样，这个夏天何不来四川自贡？这里有吃不完的美食，逛不完的美景，快来感受一下吧。东北边境小城开启热闹夜生活，确实看着就爽，大好吃肉，烤油鞭、烤沙缸、铁锹炖鱼，夜宵尽显东北人的豪爽。真比你胳膊长喽，锹能做饭、炖鱼的，你信不信？汽水冰糕、榆树皮冷面，也是还有不少魂牵梦绕的儿时味道。快来吉林通化，探寻东北人最爱的深夜食堂吧。敬请关注消费主张。